美君姐，有，我已经联络好啊。我等来替你检查啊。哎呦，你放心啦。是。都检查好哦。是啊，我唔是有讲过啊，你交好啊，绝对无问题。无奈关起来，好，无问题，我会处理。先安尼，拜拜。刘慧婷人咧，敢是搁伫咧车顶？司机应该有确定内面无人，才会甲车开走的。也是我爱打电话问一下。刷起啊！规日我的任务已经完成啊！刘慧婷若真正互关伫咧内面，嘛算会衰。谁叫你要甲我求俊一下，甲听话一嘛好。好佳哉有可心要甲慧婷甲我斗3工，若无我一定无度代替我妈去参加商业总会。李云姐，你参加航空公司的生产盒到底是安怎？那到即马还未到啊？是安尼啊，咱的生产盒机顶墙才出问题，我即马已经咧处理啊，而且嘛有打电话去航空公司甲因讲，因瓦能赶紧送到位。应该是，若是讲伫时间上无问题，还阁会付的。就算会付啦，新摆对咱公司的观感一定出卖，赶紧啦，走去转因公司，亲身去会室的，也若无，恐惊会是做一场订单。不过副总，我即马要去参加商业总会，你放心，我明仔载找时间去拜访客户，赶回这室的。副总。你即摆意思是要主动我去参加商业总会是无？你家己的工课也未做好，你搁迄个面代替公司去参加商业总会。来，副总，我请教问一下，我到底是倒一个份内工课无做好？你检讨确实无做好，要出来进前有一项菜，无问题。俊杰唔是神，迄批菜有问题，伊哪有可能会知影？可心，而且啊，阮真紧就处理好啊，拢补救啊，啊，毋是袂当出货啊，只是会晚2点钟尔。你要甲讹了就准拄煞，即马竟然阁怪伊，我才是要问你的，你这副总到底安怎做啊？所以是你替伊处理的。是啊。我就先打电话，互迄个翡翠菜园的李大哥，所以我就随走去配货中心找迄台货车。原本迄个司机佫无拍算要改路线。可是，真正做多谢你的。对了，人咧慧婷伊人的。我唔知诶，我头拄仔无甲伊做伙转来，嘛唔知伊走去倒啊。啊？俊杰，我今摆互关伫冷藏车内底。你讲啥？你用关伫冷藏车？啊哪安尼啊？我嘛唔知，我们是讲检查看卖生菜是毋是拢无问题，结果门就互关起来，车嘛开走啊。不过冷藏车温度拢是7度以下咧，你若是继续安尼落去，你一定失温咧。快点，你先莫紧张，小忍耐者。我赶紧联络司机，想办法把你救出来，吼。好，我等你。这什么状况啊？现在快点用关冷藏车。可心，我啥物拢唔知影，你莫问我。假如讲你若是知影慧婷有关冷藏车。更甲司机讲，害慧婷出代志，然后我甲你讲，我永远袂原谅你的。刘慧婷敢真正对你来讲遐尔重要？今仔若是换做别人向关爷内底，我同款嘛会去救伊。可是，这是人命。
袂使讲生笑，你知无？我就想讲，刘慧婷应该是落车，所以我才会找袂到伊个人。上知真正红怪伫内面。你根本就是故意的啦！故意甲就用司机啊！司机拢无接电话呢。那你敢知影配我中心伫倒？我知影伫咧北德路。北德路，那是因了。你去工地的路，应该有机会会当拄到迄台货车。那你敢知影货车车牌号码偌济啊？我有翕相，我传给你。好。有啊。俊杰，你即摆去找慧婷商业总会，你讲家袂去参加？若无，我去找火车，商业总会最重要的，你一定爱去，会当增加你的人脉。无安尼啦，你去找慧婷商业总会，我代替你去参加。这边哪会姐？即摆不管是你去找慧婷，还是我去找慧婷，俊杰拢无可能放心的啦。俊杰，你讲敢毋是啊？免选题嘛。对我来讲，人命比人命更加重要。俊杰，俊杰，俊杰到底是伫咧想啥？刘慧婷哪有可能比商业总会更加重要？所以即摆，敢若有我会当代替俊杰去参加商业总会啊。即摆你欢喜啊吼？到最后也是你代表公司去啊。啊无你甲我讲，即摆谁有资格去参加？论身份你是勇女，论公司的成绩你害俊杰输掉比赛。这勇女，世界两无棒加赛一堆啊！你这啊！歹势，我准备要出发了。袂用诶，我绝对袂当困去。俊杰一定会来救我，伊一定会当找到我。喂，慧婷，你即摆人安怎？我甲你讲，我即摆要找你台火车，你等我一下。我咧等你啊，我有咧等你。等一下，你就会当食着慧婷口味的鸡鸭饼啊！即摆拢什么时阵啊？甲你讲生笑，你要坚持落去，唔通困去的。我若困去安怎？你若是困去，你就永远记袂着我啊！我袂当困去，我拢还袂当过恋爱呢。我若是着安尼拜拜，我会足唔甘愿。俊杰，你敢有去过北海道？也未。我嘛无去过，啊，毋过我即马我亲像感觉着，我人就伫咧北海道，甲我上爱的人讲话欣赏落雪风景，雪足寒的，啊，毋过有感觉心足温暖的，这就是带来的感觉。喂，慧婷，你拄则讲啥？我听无清楚。慧婷，我就爱困的。喂，慧婷，我的叫你，你有听到无？慧婷，慧婷。
所以你的车速有人管你呢，你竟然无拍开，进来！好，快点，快点！云姐，你讲我是一个小太阳，小太阳即马真正就需要你的，给我一块温暖。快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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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刚才你无代志，若无我因我无得原谅我家己。我相信，不管怎做，你拢一定会找到我。你就这样相信我？对啊，因为我有去求元老，我求伊，无论安怎，我拢希望会当互我陪伫你的身躯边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你有求元老，互咱两个永远做伙，敢是？毋是，因为我毋知影你介意的人敢是我，所以我干那求元老，互我陪伫你的身躯边，安尼就有够。慧婷，你敢知影？为什么每一年跨年，我拢会打电话给你？因为我希望逐摆的新的一年，拢会当有你迄边开心。你安尼讲，会害我误会呢。我会误会讲，你是毋是介意我？而且佫介意足久。十几年啊，每一摆的跨年，我拢一定会靠你。说落来，我嘛会继续安尼做，一直到免佮靠你为止。若是无接到你的电话，我一定会接受。好斗阵，伫繁华的现实，醉生梦死。快点！其实15年前，我就已经介意你啊，一直到今嘛。所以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年，不是，是每一天、每一分、每一秒，拢会当踮伫你的身躯边。伟霆，伟霆，梁嘉文，那是你啦！哦，你是梦到啥啦？喙翘甲安尼？我梦到我咧啉珍珠奶茶。上好是啊，
你的感冒拢还袂好呢，搁去冷藏车替俊杰看身材哦。我以为俊杰是我的天才啊。哦，俊杰啦，伊送你回来了后就转去啊，安那无咧？你希望我给你留来，陪你做伙困啊？哎呦，阿姊，莫讲遐奇怪话啦！哎呀，莫假啊你！拄则是不是梦到甲俊杰相亲吗？我是感觉俊杰伊人袂歹，也毋过因兜哦受过复杂啊。你若是会甲伊甲我讲，你要安怎面对李俊豪甲李可欣啊？啊，搁有哦，伊咧用鼻孔看人阿嬷。我才无想要看到遐尼济。爱最大，大你的头。你困哦，看是不是会当梦到甲俊杰相亲嘛？哎，刘家伟，你就调侃了你。患者伊的腹肚疼的原因吼，咱查出是伊有多囊性的肾脏病，这是一种遗传性的疾病啊，就是人咧讲的泡泡肾。哦，你好，我咧是罗马先生，你扛着起个重手，我甲你讲，你若做咧假面出去，我就惨你，就我。哎呦，啊，你来来，啊，我知啊，你也找会点的，紧点啊。啊，免啦，即摆做晏，伊应该嘛会休困。哎呀，袂啦，伊拄则要3层的高坑呢，也袂困啊。也袂困。你无代志哦。啊，你放心嘛，你亲像遐淡款活跳跳咧。迄种变化了真正无共款的，迄规个人拢少年起来，连那边的牙纹都拢无去啊，我够神奇的。兄弟，你是咧踮咧讲生笑？我害惠田拄着危险，我就做主席啊！踮咧讲有话无？哎呦，这边会当怪你啦。我问你，门拍开了，你敢冲起来？哎，宝宝。无我都看伊足寒的，所以才走去甲落的。若不是为着我的代志，伊嘛袂用拐去车顶。唔知伊敢会留什么后遗症？后遗症哦。迄家文讲会田做春梦，这应该就是后遗症啊！我问你啦，你们都介意，现在无向你告白啊？向你告白？唔啊，会田讲啊，之前吕俊和啉酒醉对骹来手啦，好佳在有你替伊解围呢。哦，你看到吕俊和你就想改。哎呀，你就老实讲啦，你当时要对出招。惠田是伫一个单纯又甲充满着爱的家庭大汉的，所以才会这样单纯。而且若知影伊这个人哦，就是安尼啊，人啊对伊好，伊就真心对人好，而且伊的好是无心机的。甲因厝比起来，阮兜真正是足复杂的。我甲俊豪毕业了后，就去公司上班啊。我两个常常摕来做比较。我真正做无介意安尼，不过我又搁袂当辜负着我阿妈，也甲我妈对我的期待。哦，所以讲你是惊，你若是甲伊做伙，那伊只小白兔，来侮辱恁兜的大宠人哦。伫阮迄个厝内啊，有一个代志，毋是你想要安怎就安怎。尤其是你喺公司做人会了后，种种情形，搁愈严重。是哦。我看你自从你国外转来，去公司上班了，你个人拢变安尼。我原本俩阵阵，你只卡着因，我定来看到你，哦，迄间教学袂所以就他给跌掉咧。我压力确实真担保唔对啦。不过我逐摆若是甲惠玲做伙，甲伊踮遐做工课，我心情会感觉足轻松的。哎呦，尤其是看到惠玲迄种温暖的笑容，我心嘛对你温暖起来。像兄弟，惠田若是交我这种人，交往伊敢会幸福啊？我是认为啦，幸福哦，不是结局，伊是一种过程。假使讲你愿意哦，伫未来拢陪伫身躯边，啊，任何代志哦，拢甲伊做伙面对，像两个这种哦，互相瓦靠、互相扶持这种感觉，这过程就上好幸福啊！啊，若结局哦。只要你弄尽力啊，那就无什么好言啊，敢不是？你现在要安尼看我啊？虽然我是菜车第一帅，也不过对家无兴趣啊。兄
兄弟，你讲的无唔对啊。幸好伊毋是一个结果，伊是一个过程。那呢，我到底要安怎做？宝贝啊，啊，宝贝，这若是人头吼，你就是即马就向伊告白；啊，若是属于等马仔才向伊告白。所以，这人真正是我拢还没有心理准备。好佳仔啊，是明仔载，啊若无即马若是你要甲伊告白，我一定讲啊哩哩啦啦的。哦，那你赶紧等去就准备去演讲稿，看明仔怎向伊告白啊？若是我甲伊告白，伊敢会答应？啊，你放心嘛，绝对会同意的，伊会欢喜到要跑来吧。兄弟，多谢你，若是无你，反正我甲你丢。哎呀，我知你有你家己的想法，你嘛有你的顾虑啦。因为我认为啊，感情这种代志是无可能准备到100%才去做嘛，因为100%是两个人共同去完成。看起来你对爱情做想法的，还是讲你敢真正连一个对象拢无？唉，我们真正有对象啊，那我的粉丝一定报道。你都唔知啊，像我这个菜遐等于甩，嘛是有社会责任的。虽然我是足可怜啊，也唔过更加当真你。你若真正无想要做东方太子，想想我老婆就好啊。啊，落跑？我若是落跑，我嘛要安怎？阮爸伫我细汉的时阵就是装啊，我阿嬷就要求我妈爱换一间这样大的公司，而且改变拄好病危啊。上界辛苦的是，伊甲伊饲阮爸伫外口，甲别个查某生的囡仔。是啦，你嘛确实是一个心跳不的人。连讲有机会啊，就替你嘛做迄人物专访。还有个啊，你妈在告白让刷到什么？啊，你毋是讲拢是查某囝的剧情？你敢会晓告白？我若真正有介意的人哦，我一定逐天向伊告白，一直到伊啊，刚好情话为止。因为我是易环，一天到晚都很环，加油啊！我们就好佳哉，俊杰来救。奇怪吼，拢是一个妈妈采用大汉的，是安怎俊杰就是一个暖男，啊有人哦就是一个恶女。我是想要给你体验下雪的感觉，你知无？刘慧婷，好啊好啊，恁两个是咧玩啥啦？我甲大细鸟伫外口拢听到。俊杰，你来要多好？刘慧婷偷到威胁我，讲要甲我关伫冷藏车内面。我相信慧婷伊袂安尼做啊。伊若真正会安尼做，一定就是你无好好甲回事来着。我毋是偷过的，谁让我要回事嘞啊？哎，说说去啊，俊杰，为着我毋是头一讲熟悉你可惜啊。啊，你哪来遮？啊，慧婷，来，姜母茶，我理你。对了，慧婷，你暗时要跟我言，我是要请你食饭，感谢你替我解决换身材的代志。是安那？生菜代志我嘛有斗相共呢，难呢你嘛爱吵我？明姐，我今仔暗时要甲慧婷告白，你若是去，害啊！俊杰，你是伫对一间餐厅啊？我嘛要去。我是订日本料理餐厅，而且我搁订迄个沙西米大餐，你毋是要甲伊食钱的，你莫去好啊！对啊，慧婷你暗时有闲无？请你食饭。暗时就当然嘛会用的。郑哥，阿妈，阿妈，原来你是伫遮。来，你看，谁来啊？Surprise！ 俊杰，少久无看到你啊！
若姐，你哪伫遮啊？人若情就是足思念你的啊，所以就家己飞转来。因阿公、阿公爸爸妈妈拢还阁伫咧美国，人也是大人有交代哦，叫咱一定要好好照顾若情。因阿嬷，咱要请若情食饭，家伊接风洗尘。尊敬，不管你工课无无用，拢一定要参加，知无？唔过阿妈，我毋是啊有约啊咧。体调，有啥物人比若情搁较重要？哈？阿嬷，俊杰暗时哦，要甲慧婷做伙食饭啦。不要紧啊，俊杰，食饭的代志咱另康才去用。要唔过，俊杰，咱久久无见面啊，我真正有足侪代志要甲你讲的。好，有啥物话吼，来恁玉英阿姨办公室再讲。哈，行，准备行啦。阿妈，行。我免看啊，迄个查某囡仔是阮阿嬷心目中迄孙媳妇的第一人选。迄个查某囡仔是俊杰伫美国读册熟识哦。无毋对啊，伊是俊杰伫美国的同学，因阿公甲阮阿嬷嘛是好朋友，而且因兜是咱一品的大股东，所以因两个人哦，嘛算是门当户对。是大人就想要甲因两个人送做对的。哦，唉，其实哦，我嘛无啥介意迄个何若晴，规工念啼啼，啊讲话就讲话，成日那边啊俊杰，啊你甲俊杰安尼揽调调，顶上有会上。原来俊杰早就为厝内底替伊安排好的对象啊。小红阿嬷，我阿公看到之光的时阵，头一个一定想到你诶。我阿公就是听你讲之光偌水才会吵我去的。是讲若晴啊，其实以恁兜的家境，你嘛根本就无需要这份工作啊。是阿嬷哦，希望你进入来一品，啊，甲准家同齐工作，那安尼就会当培养默契。将来结婚了后，真紧就会当接触一品的一切。阿嬷，你莫想着急啦。阿嬷几岁啊？我当然着急啊。我毋若紧要看到恁成家，我搁较希望紧会当抱着干仔孙。所以，准家若甲你结婚了，恁就要较拼咧，知无？哎哟，我未结婚就讲这。有有英阿姨伫我就放心啊。你不来？汤叔长，总经理，这是业务部新一季的营业报表，请你看一下。来车坐。啊对了，昨暝迄商业总会够顺利？真顺利啦。准家，本来商业总会应该是你去参加的，结果煞有转落去，无才互你这么好的机会。阿妈，歹势啊，是我无甲公司的代志处理好势，才会临时发生状况，这拢是我的问题。俊杰真正做幸运呢，有阿妈会当来介绍像你遮好的对象。我感觉恁两人真正做适合的，而且看起来就亲像天生的一对同款的。你这个人讲话哪会遮直接？歹势啦，我这样就是安尼啦，讲较直接。对了，何小姐，你第一摆来阮一品哦。啊，但是安尼，咱叫俊杰带你四界去踅踅，会当知影阮公司是安怎运作的。好啊，好啊。不过我小等下还有工课爱无闲。准家，回弟若晴真紧就要来咱公司上班啦，你着即马先带伊去公司四界看看咧，顺续带伊落去楼骹餐厅啉一杯咖啡。好啊，我早上想要参观一品，俊杰，安尼就麻烦你啊。好了，
阿妈，那来阮先出去。小华阿妈、杨英阿姨，阮先来去。